中联重科起重机、三一重工泵车、山河智能挖掘机，随着中非合作不断深入推进，广袤的非洲大地上迎来基建春天。来自中国工程机械之都湖南长沙的工程机械装备纷纷远渡重洋，勇闯非洲基建蓝海。走进位于长沙的中联智慧产业城，记者看到一批刚生产下线的挖掘机和拖拉机等装备正整装待发，准备发往非洲等海外市场。中联重科海外公司总经理助理刘坚强说，中联重科新进出口的一批挖掘机、吊车等产品总采购金额在5000万元人民币左右，主要服务于坦桑尼亚中石油管道局项目。我身后的这一系列产品是挖掘机，近期坦桑尼亚石油管道项目将运用这批设备啊，机型从这个215到730，这系列的产品性能稳、油耗低、操作便捷、养护维护简单。刘坚强介绍，中联重科是非洲最主要的工程机械、农业机械供应商之一。他认为，长沙制造之所以能畅销非洲，除了产品质量过硬，还与企业针对非洲特殊气候、复杂地形等应用场景进行了定制化改造，以及良好的售后服务密不可分。2019年，为减少水稻因雨季来不及收割造成的粮食浪费，乌干达从中联重科订购了一批水稻联合收割机。当收割机抵达目的地时，经验丰富的中联重科工程师也随之而来，活跃在田间地头，对产品进行调试，培训农机手，认真研究当地气候、作物生长情况、作业工况及产品测试数据，同步不断改进设备。如此暖心的跟踪服务，让来自中国的收割机很快获得乌干达市场认可，得到当地政府的高度肯定。中国机械包含中联重科产品在非洲运用口碑较好，第一是得益于我们过硬的技术实力，产品在智能化、绿色化、本地化方面优势凸显，有成熟的销售服务网络体系。而今精于品质、成于服务的长沙工程机械产业已培育出中联重科、三一重工等5家全球工程机械50强企业，长沙也成为中国第一、世界第三的工程机械产业聚集地。三一重工总裁助理、海外经营总部平台管理部本部长廖俊宇表示，质量好、服务好，加上中国企业对非洲市场的高度重视，是中国工程机械装备深受非洲用户青睐的根本原因。我们是从2002年开始进入非洲市场，到目前为止累计销售已经超过200亿元，在非洲的总共的设备保有量达到了24000台，在今年的1到9月，我们销售再创新高，达到了35亿，所以在整个非洲我们的市场还在一直保持增长。当前长沙制造的工程起重机械、土方机械、混凝土机械、建筑起重机械、农业机械等各类工程机械设备已全面进入非洲市场，在非洲的道路、桥梁、风电等建设以及矿山开采、农业生产中发挥着重要作用。对于未来在非市场前景，廖俊宇充满信心。随着一带一路倡议的深入的实施，以及非洲基础设施的不断推进，以及中非合作愿景2035的提出，我们认为我们跟非洲的合作会越来越好。